先看视频。别像我一样，毕业了才知道光闹钟，因为考研要早起，不定闹钟起不来，定了闹钟又会吵醒室友。而光闹钟是靠光叫人起床的，定好时间，第二天会模拟日出过程缓慢的变亮，没有声音。买回来了，走，开操！没有声音的闹钟，头一回见啊！到手160块钱，挺贵的啊。这玩意儿叫光闹钟，据说是模拟太阳升起的那个光线来把人叫醒。打开之后呢，这个做工和质感的确是都挺不错啊。有一个可以随意弯曲的杆儿，然后是夹在床头或者书桌上的。这玩意儿是要连电使用的。然后中间这个按钮呢，是开关。这个旋钮呢是调节亮度的，这个是调节色温的。摁下去再旋转呢是调节分钟的定时，这个是摁下去旋转。调节的是小时，还可以通过微信小程序来控制。接下来咱试一下它模拟太阳升起的那个光的过程啊。这就结束了。这能叫醒吗？这跟开着窗帘睡觉不一样吗？